最后这个作业再说。第一个哦，请各位录制剧集 ，OK。然后呢，大概就是把这个执行，最重要的是说呢，执行的时候哦，不要有这个讯息，就是那个警告的讯息。所以记得就是要怎么样，把那个最后的资料剖析这边加一行程式，就是加一个什么呢？application 点 display run 把它关闭。啊，记得呢，在尾巴的地方呢，记得把它等于 true 啊，把它打开哦啊，并且加上注解。这个是第一个哈，这个是有关录制剧集的部分。那也就是利用内建的一个功能，这个功能的话就是资料剖析部分。那这个资料剖析啊，其实非常好用，因为以后你当然假如说你汇入的资料哦，通常就是会有这种状况，也就是它你要的资料可能是在那个储存格里面的某部分资料哦，而不是说你那个储存格里面所有的东西你都要，比如像这一题啊。它必须把这个长宽高分别取出来，你才有办法做后续的报表，否则的话，你那个报表是做不出来，因为它资料是在里面，你要把它拿出来哦。常常会遇到这种状况。当然，如果你今天不会用，像刚刚资料剖析的话啦，变成你就要土法炼钢，土法炼钢变成你要点两下，Ctrl C、Ctrl V、Ctrl，每天都砍，所以你会发现很多人每天都在做那个重复的动作啦，因为它这样相对的没有效率。而且如果每天都做一样的事情，其实也很烦嘛，而且很容易有职业伤害啊，像50千是不是？很多50千为什么？不知道为什么50千每天都砍错 C 砍错，怎么会没有50千？而且我会觉得这很烦呐，每天都做同样的事情嘛，所以你就要懂得怎么样，懂得利用一些方式，要不就是用资料剖析，然后把它录下来，要不呢就是再把它变成 VBA，但是这个 VBA 因为我们有些地方哈。功能还没完全讲完，所以呢，如果你用之前讲过的东西，请各位哈，再把它拆解开来，也许就把它拆成，长宽高分别完成好了。长你可以用151的程式来改，宽也是151，但多一个 A2 跟 B2，高的话呢多一个这个 INSTR 后面加一个 reverse 哈，把它颠倒过来找，然后最后清除，那再把这三个 call。把它输出，这样就 OK 了哈。所以今天的话，最后就是把这个剧集跟 VBA 完成，然后并且把它储存一下。记得啊，存档的话按否哦。然后呢，把它启用剧集的活页，不是一定要启用剧集。OK，然后把它储存起来。这样的话呢，这一题就完成了。OK 哈。